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智慧天下文。世界上有着很多拥有独特灵感的设计师，今天我们就给大家介绍一个非常独特的设计师。这位设计师设计了一件价格非常昂贵的衣服，当人们知道他设计出了这件衣服后，都想来购买。没想到他却做了一个惊人的决定。这位设计师不听众人的劝阻，竟然把这件衣服扔进了死海。所有人都不理解他为什么这么做。众所周知，死海是世界上盐分最大的水域之一，它所含的盐分仅次于吉布提阿萨勒湖以及南极洲的塘湖安池。死海拥有着浓度非常高的盐分，是普通海水的8.6倍，因此在死海地下基本没有生物可以存活，甚至在海岸的边缘也没有生物可以生长。那为什么设计师要把衣服扔进死海呢？原来设计师是突发奇感，想用大自然的鬼斧神工为这件衣服上一个独特的色彩。他刚设计出的这件衣服的颜色是黑灰色的，随后它被扔到海里。随着时间一点点流逝，衣服也在慢慢的在发生变化，在衣服的表面结了一层白白的晶体，但是仍然还是能看到衣服本身的颜色。但这并不是设计师想要的颜色，于是他又把衣服放进了海里，静静等待着它的改变。半年后，当他把衣服打捞起来之后，众人都震惊了。这件衣服里里外外的都结满了白色的厚厚的盐块，已经看不到衣服本身的颜色了。随后，设计师把这件衣服拿出去拍卖，全球的富豪们听说他有这件衣服之后，纷纷争着赶来花天价购买。富豪们对这件衣服赞不绝口，最后卖出了天价。而设计师认为这件衣服是大自然的赏赐，他不能够独自使用这笔钱，就把钱全部捐了出去。好了，本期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